来，快！快点的，一会儿来人了。那我下来了啊。不是你个小姑娘，看着挺瘦，怎么死神的怎么？啊，我不行，你不行，我。男人不能说不行，我行。这边，快点。你确定在这里啊？啊，我已经叫人调查过了。那这是怎么进去啊？找我是来干嘛的？这也行啊？那你开玩笑呢？我查这边。好。哎，就是这把，快！不是这把剑能有什么问题啊？我怎么知道呀？不过啊，在剑上做手脚，无非就是那几种。先把它拿回去。成。走。哎，有人。有人。快。等等，现在出去，说不定又碰上了。我就知道，什么时候发微信不好，猪队友。那你跟苗里现在算是什么情况？我们没怎么样呀。还不让我八卦一下的？你俩现在算是正式在一起吗？我也不知道呀，应该算是吧。不是你脑子里装的都是浆糊是不是？你俩算不算正式在一起你都不知道？反正他没跟我明说。白龙啊白龙，你要坚强，表情要自然。现在是考验你演技的时候。哦，那挺好的呀，铁树终于开花了，我很欣慰啊。你才铁树开了花呢。哎，不过说真的啊，我认识你这么长时间，还从来没看你看上过哪个男生。他有什么特别的呀？能把你给镇住？他呀，不该算是特别，应该呀，算是特殊。有什么可特殊的？反正一两句话也跟你说不清楚。我们的情况很特殊，最多的是担心。担心啥呀？没什么。现在应该可以出去了吧？保安已经走了吧？出去吧。不是，你打算怎么查这破玩意儿啊？剑是苗里的剑，不过呀，要在上面做手脚。
肯定是去找专门的人做的。王兰，我上网查了，这卖剑修剑的基本上都是这条街。像咱俩这样，可真有点大海捞针了。大海捞针也得捞。什么时候能对我的事这么上心？不过得辛苦你陪我跑一趟了。嗨，你跟我还这么客气？不应该吗？走了。这谈恋爱了就是不一样。反正啊，这人情我算是记着。好，记着，一定还。等这件事情查清楚以后呢，我第一时间告诉你。那个今天辛苦你啦。辛苦我了。那你是不是要请我吃饭啊？可以啊，想吃什么随便点。那我可得好好想想，好不容易请我一次，不得好好赞你一顿。今天给你个机会，那吃什么呢？吃杨国福麻辣烫。你别我吹吹。这一大早上的来等我，也不说话呀？你昨天下午去哪了？没去哪儿，在宿舍待着。哦，是吗？怎么了？昨天下午我看你没去上课，考试快要到了，记得复习。知道了。你是不是还在跟我赌气？你又没有做错什么，干嘛跟你赌气啊？王兰，早啊，有事吗？没事没事儿，就打个招呼。早早。你跟白龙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没有。上课去。我来了，找到什么线索没？我找到一家小店，专门帮人在运动设备上做手脚，没有熟人不让进。怎么找到的？谁叫我网上朋友多呢？反正我已经联系好了，别废话，赶紧走吧。